你肚子饿不饿啊，小一言？我想知道他肚子饿不饿，再决定要不要喂他。你帮我问他。肚子饿不饿啊？我想他说饿哦。他说哎呀。哦，这个很明显是饿了，赶快来快吃。再问一次。还要再问一次啊？好，肚子饿不饿？有没有听到？他说饿。不是那个。啊，这个，好吧，这个是。快，停掉。OK。